晨走一遭，怎么能想我们苏南春也是娘啊。嘘，那你快点上来，我们一起在房顶上住。只有低等的鸟才住在房顶上，我们是高等的，所以我们不住房顶，我们住房子里。你怎么证明啊？你怎么证明你是鸟呢？你说怎么证明呢？飞呀，就从这里然后飞下去。我苏南春，你不会飞，你是骗人的。我会飞。那你快点上来，来，快点一起飞啊。一个赵德将军，快点快点，被压到在这儿疯了。哎，可是能看到你这样开心的笑，发一发疯又如何呢？飞，我们一起飞。苏南春，你快呀！啊，来了来了。坐这儿。你看，这座鸟多好，可在天空上包揽美景啊。嗯。哇，苏南春，你看，哇，好美啊！哦，到了，我好像听人说。公子是怕高的，你别动，我扶你下去。嗯，喂，小心！公子，心如刀割，我的痛绝对不比你少一分，但为了真相，为了你，我只能这么做。嗯，飞去，飞去了，飞去了。丫头，丫头。
4年了，4年前，你把我从世子的手里救出来，四处奔逃，感觉好像就是昨天的事。一转眼就过了4年了。明天又是先王妃的忌日，可物是人非，你已经变成这个样子，真希望你能够醒过来。可是有希望你可以继续的糊涂着，因为醒过来的你就不再属于我。我来找姐姐，是想请姐姐帮个忙。穆大人，荒郊野外务必严防，保证王爷安全。是。我刚才听那边有点动静，我在这儿盯着，你们过去看看。是。跟我走。林姑娘，出来。那个岗哨马上会换人，你千万注意安全，刀剑无眼。公子呢？公子呢？公子，公子。林姑娘，千万别被发现了啊！夜凉酒冷，父亲，不宜喝太多。也不知道怎么搞的，每次看过福儿之后啊，在帐里喝酒，这酒就特别冷，也特别的苦啊。因为父亲心里念着个人，所以苦的不是酒，是父亲的思念。这个思念该如何来解呢？儿子又何尝知道？儿子只懂得，能解思念的不是酒，是人。父亲，儿子想，若是今天陪在您身边的是二哥，或许……还想替世子求情？不是本王不给，是他不收。老三，以后不要再让本王听到这些话了。啊，你与本王久未如此闲聊，今夜我们就用这壶酒来解一解你我父子相思之苦啊。嗯，来来，去吧。抓住四哥，别让他跑了，快等等，快，别让他跑了。丫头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下去下去，都下去。是是是。他们有没有伤着你啊？他们都拦着我，不让我见公子。我的孩子生病了，苏南春公子在哪儿？公子不在这儿，你先回去，我让公子等一下去找你，好吗？你骗我！你们都骗我！老三，怎么了？他太思念
夭折的孩子，所以。你放心，我现在就立他为世子，将来每天都会带着他，以后我把整个曲梁都交给他。我的孩子都生病了，公子答应过会好好照顾我们母子，他答应过会好好照顾孩子。既然公子他答应过你，他一定会一言九鼎，不会骗你的，放心。是吗？为什么别人都跟我说，男人说的话都是不算的？为什么？父亲，送他回去吧。谢父亲。叫穆天舒他们都起来吧。此刻，父亲要去哪儿？回城。说梁姑娘啊，您是真厉害啊！哎，虽说这儿吧离别院不远，可它也不是近在咫尺啊！啊，您说您一个人就这么啊风。不是，就糊里糊涂的就跑过来了，真厉害你！你以为是他自己想来的吗？若是没有人指点，他如何会选在父亲祭拜先王妃、思念最盛之时，恰好戳中父亲的心，行营戒备森严？若不是有穆天舒放行，他一个弱女子，又如何能接近父亲的大帐呢？公子的意思是说，穆海瑶。夫人，夫人。公子带着梁姑娘回来了。这么久了，公子怎么还不来啊？该不会没想到是夫人您？不会的，他一定不会相信这是一个疯子的行为。走啊，公子。丫头，公子不走，好吗？你就好好睡。公子不走。穆海瑶虽心思深沉，但也是一心为公子考虑，希望他能如愿以偿。夜深了，海瑶还不睡？公子来了，奴婢先告退了。不必多礼了。公子，你这些年过得可好？还好。公子一点都没变。还是像以前一样俊朗出尘。倒是我，这些年变得憔悴了。你也没变呢。真的吗？还是那么工于心计，不择手段。我做这一切，都是为了公子。包括利用一个疯子吗？是，和你能够回去相较起来，别人的死活关你什么事，对吗？小姐既然舍不得公子，为什么要把他推到别人怀里？他们现在甜甜蜜蜜的，小姐自己凄风苦雨，这是何苦？他们的甜蜜与我无关，我只需要回去便是了。口是心非。姑娘睡了吗？进来吧。哎，姑娘。公子和姚夫人好像吵起来了。
公子，你真的忍心对海瑶这么无情吗？我做的一切可全是为了你啊。海瑶，你为何不想想，你是如何对别人无情的呢？公子，难道你心里就只有洛青莲？即便他疯了，你还是要带他回去。你侬我侬，举案齐眉吗？我不会接他回去。整个将军邸，装的都是他的眼泪。我固然想袭爵，想得到父亲的倚重，但我更希望他能够丹风秀月，百岁无忧。你是世子，必须饱读诗书，将来才能成为百姓爱戴的郡王。哎，都磨成水了。王爷，王爷，王爷，修公子上次举荐的冯大人，夫人后行事果敢，能谋善断，立了不少大功啊。王爷，修公子接连举荐贤才，真是慧眼识珠啊。王爷，自从世子被废以来，曲梁上下对于世子人选多有议论，时常闹得沸沸扬扬。下官以为世子一日不立，便一日民心不稳，下官恳请王爷请召，重新册立世子。世子不立，民心不稳。那依你看，立谁才合适呢？本王昨日处理政务啊，看到一宗案子。这南江县有个男子杀了人，但他母亲大义灭亲，亲自将其独子带到县衙，其子按律当斩，但县衙感其母忠义，不忍让他失去独子，想从轻发落，但又国法难容啊，所以这个案子悬了很久，现在到了本王的手里，这让本王感到为难啊。那依你们看，你们该如何判断呢？这该如何判是好啊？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于情该放，于法当斩呐。是啊，是啊，这可难办啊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儿臣认为，其子当斩。理由，法乃是我屈梁的根本，若虽一网开一面，即动摇了根基。其母固然可怜可敬，所以儿子觉得，在其子问斩之后，其母应由我屈梁王府供养起来，并在民间宣扬其美德。如此，法不失于威，我屈梁王府不失于恩，而百姓不失于德。说的有道理，是啊，没错，有道理啊，是啊，的确是这样。对对对，兄，不错不错，这是个好办法呀。新公子，你不可一言不发呀。老三，你怎么看？
儿臣觉得，儿臣觉得是杀是放都不重要。那什么重要？此案已经拖了数月，每拖一日，其子就多一日在牢中饱受恐惧之苦，而其母呢，也要在家里多一日凄风苦雨，无人奉养。所以呢，此案最重要的不是怎么断，因为无论怎么断，都好过于悬而不断。就如同世子，无论选谁，都好过于悬而不决。依你看，该选谁呀？儿臣斗胆，请父亲移驾，与儿臣去个地方。老三，父亲，好大的胆子啊！这就是你举荐的世子人选吗？父亲，官员都在关心杀人犯的母子之情，可二哥也是您的儿子，他已经被拘禁了大半年，难道你不想看看他现在的样子吗？这什么味儿啊？怎么这么大的酒味儿啊？难道楚公子被废之后，每天还在花天酒地？儿媳不知父亲驾到，未能接驾，请父亲恕罪。老二呢？怎么没来接驾？回父亲，他病了。是醉了还是病了？这些缸是干什么的？这缸子这边是干什么？这些葡萄酒是公子为父亲酿的。打开。是。这些都是老二酿的。公子知道父亲不喜白酒，偏爱葡萄酒，特地央点善鼠拿些家当换了一些葡萄回来，从洗到晒再到酿制，全都是亲力亲为，连儿媳都不许插手。她说她已经不能在父亲膝下承欢，只能这样孝敬父亲尽孝了。怎么从来没送过给本王啊？公子被圈禁是父亲对他的惩罚，他知道自己罪大恶极，没脸见父亲，他也不想让父亲再听到他的名字生气，这份孝心天知地知，他心里知道就够了。擦的是真干净啊。哎，不会是刚搬过来的吧？来人，这是什么？酒能搬得来，这些亲笔的字迹怕是做不得假吧。自从公子被废以后，他每日都在给王爷祈福，除了念书便是没日没夜的抄经。谦儿哥，是先王妃忌日，他为了给娘亲多抄一些经书，抄了整整一个通宵，又累又受了风寒，这一病已经昏了好几天了。父亲，人孰无过，贵在改之。二哥是父亲以曲梁之主的标准亲自教出来的，没有人比他更适合世子之位。儿子恳求父亲复立世子。三哥，二哥是父亲亲自请召废黜的，不可儿戏。
老五，父亲，什么时候你来替本王做主啊？儿子不敢，儿子无才无能，从未奢望过世子之位，只是就事论事而已。最好是没有奢望，你只是在替你那个好四哥奢望。儿子不敢，儿子从未妄想过世子之位，这样最好。本王可喜绝的儿子很多，终于又少一个。王爷息怒。东篱啊，今天准备做点什么菜吃啊？你今天早上有什么收获没有啊？今天早上就打了只兔子，不如一会儿看看。什么？大白菜。吕少爷，你这么看着我干什么？今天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果然是你，好大一盘棋啊！我以为你装疯只是为了要贺连信的情，没想到你是在筹划着让世子复位。你知不知道一件事？王爷曾带兵出征，途中呢，向世子写信，索要他一件旧衣裳。王爷对世子的舐犊之情，怎么会因为几件错事而恩断义绝呢？所以你想方设法拴住信公子，却将修公子推到高处，是因为你知道，早晚有一天，王爷会生复立世子之心，到那时候，表现得越好的公子，就越是王爷眼中钉。那也要感谢修公子的配合，这半年他处心积虑，倒是帮了我不少忙。可惜，他做的每一件事都是在加速自己的灭亡。我的老天爷，小姐简直是活神仙，东篱佩服得五体投地。小的还因为姑娘总是误公子的事，心里埋怨过，现在想来，真是该打。这个世界上没有神仙，也没有谁比谁更聪明。人们越是想着自己的事情，越是会捡了芝麻丢了西瓜。而我置身事外，我自然是要看得清楚一些。君上诏曰：允取梁安王贺云硕请诏之求，其次子贺连楚复立为世子，其第三子贺连信册封为郡王，赐字睿，钦此。臣在此叩谢君上。三弟早在几个月前让您抄经酿酒，妾身当时还不懂，现在才知道良苦用心。世子爷吉人自有天相，走了一个袁百里，又来了第二个。他不是袁百里，他只是利用我对付老四罢了。可惜我大势已去，就算被人利用，我也只能这样了。吕北翼，来来来来来来，陪我喝酒。来来来来，恭喜公子晋封郡王，大获全胜。来来来，坐下坐下。只有一个杯子。
胜？什么是胜？大获全胜？来了，我告诉你啊，我败了，而且我败给的人是你，啊，什么郡王，什么世子，普天之下，我最想做的人就是你呀，吕北邑。公子，你醉了。吕北邑，你相信报应吗？我常常让别人伤心，总会有一个女人来把所有的伤心都还给我。她现在每天醒来就要找你，处处依赖你，这还不够吗？不是，那是因为她疯了，疯了的她，她念我，想我，日日缠着我，但醒了的她，恨我怨我，时时推开我，他推开我，推得远远的，越推越远，他推开我。公子起来。叫我。叫你什么？教我变成你，教我让他爱我。小姐，公子邸今晚有宴席，公子不会来了。我知道。那你早点休息。我还再等等吧。公子来了吗？冬林，冬林，想什么呢？您说，这人装疯装久了，会不会真的不太正常啊？啊！这么天大的好事儿，可小姐这几天还是闷闷不乐的。我问她是不是不再装疯了，让公子接我们回去，她也只是说，还没到时候。怎么没到时候了？他筹谋这么久，不就等这个时候吗？我说你一个女人家，怎么不懂女人的心思了？姑娘这是心里难过。难过？公子现在对她这么好，她为什么难过？公子对她越好，她心里就越难过，因为这是假的，是她靠装疯换来的。夫妻一场，她却要处心积虑换取公子的愧疚。但愧疚终归不是真情，他是怕清醒的那一天不知这两个人要如何相对。难怪姚夫人说小姐不愿意回去，可怜的小姐。东篱，关门吧。哎，吕少爷。易哥哥，这半年来你处处避嫌，
今日为何深夜前来？得了谈好久，想找人醉一醉。你已经醉了。有些话不喝酒，恐怕一辈子都说不出口。东林，去炒两个下酒菜吧。哎，下酒菜，我带了。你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，这两年你有没有觉得愧对于我？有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移情别恋，你爱上了何连心。一哥哥，你喝醉了。这是第一道下酒菜，莲儿，不是你背叛我，是我为了消除奸计，我先背叛的你。我不信。第一次背叛。第二道菜，吴海瑶来南郊别院的路上，你被推出了马车，危急时刻救你的人不是我，是何连心。那时候次机会可以带走你，我背负奸计，我没有勇气带走你。我选择了放弃。第二次背叛。第三道菜，我们最后一次私奔，你以为何连心为什么能够找到我们？是我故意留下了线索，因为我不想我身边最爱的人心里却藏着另一个男人。
第三次背叛。虽然能够骗过你，但是却骗不了我这里。我的心，身畔涌来，无论